15家上市柜的金控前八个月合计税后纯益超过2200亿元，比去年同期大幅成长超过50%。国泰金八月份的税后赚了34亿元，累计前八月税后赚417亿元，持续创新高。每股税后盈余是3.3元，而且不止金控获利持续写下新高纪录，其他包括了银行和寿险获利表现也在持续创新高。